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炮星。现在我正在被一个女鬼追杀，还好我机智，躲进了一个移动厕所里面。看情况，她应该是被我甩掉了，已经啊。让我出来看一下。哎，没有人啊。哎，被我甩掉了，哈哈，我先走了，快点躲起来。她看见我了，美女饶命呀、啊！哎，还真不来抓我。好家伙，这个女鬼要不是丑了一点，我还真让你抓呢。好吧，兄弟们，今天我们继续来玩女鬼桥开赛路啊，开魂路啊。上一期我们是跟同学们约好了一起来玩那个灵异游戏，然后这个女鬼出现了，他们人就全跑了，把我一个人丢在这儿了。怎么又来了呀？这个移动厕所怎么没有那个洞啊？看不见外面。哎，他应该走了。啊！哎呀，吓死我了，原来是广告牌啊。大爷的，跟那个女鬼长得一模一样啊，吓死我了。怎么这么多呀？算了，我们先走吧，去找一下那几个猪队友啊。真是一般败类呀，跑得比兔子还快。哎，哦，怎么了？谁在拉屎啊？这是那个女鬼啊。不可能啊。你太奇怪了吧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。学姐，学姐，我爸。哎，怎么了？不知道啊，没想到学姐反应会这么大。你装干嘛那么逼真呢、啊？难怪学姐会被你吓到。哎，说要逼真的是你，现在要嫌我太逼真，学长你很难搞哎。林恩。学姐，对不起啦，都是我的错。擦，搞了半天是你装的鬼呀，吓死我了！人吓人，吓死人，你知不知道啊？奇怪，大天跑去哪儿？胆小鬼，不知道躲哪去了，快去找他吧。这玩个游戏，人怎么还玩没了呢？去找去。我猜，按这个剧情发展，肯定是被女鬼给抓走了。你们等我一下呀。学姐，没事了，我跟上。哎呀，咱们女主的声音真好听呀。听得我都快失根了。哎，手机响了，让我来看一下。天明，你们去哪里了？在找你呢。哎呀，这个时间才十点半啊，你们这游戏玩早了吧？不是说十二点那个女鬼会出现吗？好吧，这个天明他的护身符掉了，让我们去帮他找一下。真是屁事多呀。那我们就去帮他找一下吧，看看丢哪里了。哎，前面那俩人呢？看一眼手机就不见了呀。这个破符上哪里找呀？那我们原路返回找一下吧。啊，找了一圈呢，给爷腿都跑断了啊！找到了，护身符天明，即使洗澡睡觉都不会离开身边。看来这个家伙真当个宝一样的呀。回办公室，他们人应该都在这里啊，肯定全都被吓尿了。你们这群胆小鬼！哦，这是那个师姐啊，这个家伙看来是把脑子给吓坏了啊。真是个懦夫，被一个假鬼吓成这样，你至于吧你？学弟 ，Hello， 学弟，学姐，这个是你的吧？你的破玩意给你找到了。学姐，你人也太好了吧？那必须的呀，我还是冒着生命危险回去帮你找的呢。你要怎么感谢我呀？什么意思啊？学长人也很好。切。哎。看你心情好很多了嘛。嗯，当然啦，我的符找到了。好啦，不闹你了，差不多该开检讨会议咯。嗯，哦对了，学姐你要的资料都已经印好了，就放在那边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，那我准备一下。还要开什么检讨会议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检讨谁呀？会议准备呀、啊，去找一下那个文件，在这里吗？哦，报名资料啊，这个是。说一些什么乱七八糟的，看不懂啊！啊，美丽的大学姐，这个会要怎么开呀？胆小鬼，哦，给他放上去。我在想，等一下正式的时候，要不要加入数楼梯？啊？学姐，你认真？对啊。不行，出事了谁负责？学校很勉强才同意我们办这女鬼桥。你们不是一直想要赢文华吗？不是这个问题，要不然是什么问题？好，你们两个好了啦，好了啦。可是学姐，你刚刚不是被林恩吓到吗？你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大胆？要你管，给爷爬。嗯，是这样没错，不过效果很好啊，对吧？哎，就按计划进行啊。可是不好吧？不好你个头啊！对啊，这两个大男人，我真是看不下去了呀，怂得不要不要的。够刺激才够真实，够真实才够吸引人。
对吧？对呀、啊，必须要刺激呀、啊。哦，对啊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这么办。等一下十二点准时加开直播，就知道宣传效果怎么样了。如果反应不够好，我就退出营队，不干涉你们怎么做了。好，大家呢都没有意见吧？哎，等等，可是等一下的仪式谁要走啊？又是学姐吗？我提议我要学长。赞成。赞成。靠，为什么是我啊？我也赞成。我也赞成，就你啦，你个傻逼。好，就这么决定了。等一下11:50桥上集合。好嘞。哎，学长不要赖皮哦，加油。加油。文耀。加油。笑死我了。哎，阿全，你不是不怕吗？不然你替我走吗？拜托了，拜托。滚。学姐。嗯，等一下的直播可以麻烦你吗？ What？ 阿全之前说他那边的摄影机好像故障了。嗯，好，那我要先回宿舍准备一下，晚点见。哇，开直播这个任务要交给我们啦，那我在行呀。刚刚那样文耀不会生气吧？晚点请他喝杯饮料就没事了。哦，好啊，等营队结束，庆功宴吃什么也给他决定。庆功宴啊？怎么了？还是你有指定想吃的餐厅？没有没有，给大家决定吧，我吃什么都差不多。学长，我再给你护身符，我阿妈给我很多。那你给我一个吧。有我多吗？ 哇，学长你这超厉害的。早就知道会被你们整了。嘿，学长，你要是这么怕的话，躲到我背后也行，我要被咬就你口的。什么意思啊？你手往哪打呢？不过你这么多护身符不会护冲哦。学长，其实后同神明的还可以啦，可是不同神明还是尽量不要比较好。像我以前我也跟你一样到处求啊，结果后来也没什么用，我被我阿妈骂了一顿呢。后来我就只带这个。这是翡翠吗？管公可以给他加五位哦。我带了之后就看不到那些好兄弟。这么厉害的？那你刚刚是在怕什么？打脸了吧？这两个家伙都是死鸭子嘴硬啊。来吧，我要去开直播啦，我们先回宿舍吧。宿舍我记得不远啊，来的时候好像是看到了，在对面吧。哎，这么一个人啊，我消失了，我不会出幻觉了吧？他把手指的那边，宿舍好像就在前面啊。天哪，开始有点吓人了呀。这是我们宿舍吗？414，好吉利的数字。哇哦，我们第一回进女生宿舍呀，这里面好干净啊，地上还有内裤。原来女生也懒得收拾屋子，这亮着灯的应该是我的座位吧。哇，这桌上怎么有血呀？对了，直播功能也要测试一下。这是苹果几呀？这是那时候拍的影片啊。这是什么时候拍的？2016年2月27号。这是我们自己吗？其实啊，最近他都不理我了，好难受的样子呀。是因为那个小三吗？三角恋。他说我现在越来越奇怪，不像他当初认识的那一个温柔很可爱的学姐。难道男的是移情别恋了吗？哎，这么好的姑娘怎么忍心的呀，肯定是渣男无疑啦。你们说这是我的错吗？不是我的错，怪我没有早点遇见你，保护好你，我要打死那个王八蛋。乖啦，不要愁眉苦脸的啦。我只是想要他爱我一样。哦，不要激动，不要激动，激动伤身体呀。他已经走了，不会回来了。他一点都不懂我。我的天哪，我感觉这姑娘好像脑子有点神志不太清楚了呀。冷静一下呀。不懂我的痛苦，还有孤单。哎，这姑娘心被伤得太深了呀，看得我都有点难受了。这么好的姑娘。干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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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别啊，千万不要做出什么过激的事情啊，快放下来。 No。 我的天哪，好想死。不要这样了呀。哎呀，这姑娘恋爱脑啊，太吓人了吧。
什么时候才可以死啊？不要伤害自己呀、啊！为了一个坏男人，为了一个臭男人，不值得呀！快点包扎一下止血呀！你别割了呀，我求你了！不行，我做你男朋友行不行啊？哦，终于不割了，那就好。哎，你后面，你后面。哦，哎，结束了。好吧，这个游戏暂时是个试玩版呀，正式版还没有出，不过感觉很不错哟。我们一起期待一下正式版的发售吧，等正版出来了我们再玩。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别忘了点赞关注一下炮星，我们就下期见吧，拜拜。